歲月度流星，草木度枯榮，熒光不終夜，大地只留名。這首詩是一首充滿哲理與禪意的現代異古詩，全詩通過流星、草木、螢火與大地四個意象的對比，深刻探討了時間、生命、永恆與留名的宇宙規律與人生哲理。歲月度流星，流星像指極致卻短暫的光芒，在無限的歲月面前，無論多麼耀眼強大的個體，都只是剎那間的過客。這句話點出了時間的無情與漫長，以及個體生命在歷史長河中的渺小。草木度枯榮，枯榮是生命的常態，草木不會因為害怕枯萎就不再春天發芽。這裏的道是述說，也是天道，它傳達了一種順應自然、生生不息的生命觀。生命有高潮就有低谷，這是不可抗拒的自然法則。熒光不終夜與第一句的流星呼應，熒光像指微小平凡的生命，流星雖大但轉瞬即逝，螢火雖小也無法點亮整夜。這句話帶着一種生命的宿命感與局限性，任何微小的力量都有其極限，個體無法對抗宏大的環境，大地只留名，這是全詩的落腳點與升華。大地像指永恆、包容與歷史的載體，一切絢麗的平凡的生命，最終都會回歸泥土。個人的形體會消失，但他們活過的痕跡、精神或功績會融入歷史的大地中，被永遠記住。總結這首詩的結構非常嚴謹，從宏觀的宇宙寫到微觀的自然，最後回歸到宏大的本源。他想告訴我們，生命的長短與力量雖然有限，但生老病死、新陳代謝是必然的規律。我們不必為生命的短暫而悲傷，因為只要熱烈地活過、奉獻過，這片承載我們的大地，自然會留下我們存在過的證明。